您好，请问您是妈妈的？你没有你妈年轻的时候漂亮。所以，您是妈妈年轻时候的朋友。她最青春、最漂亮的时候，我都看过。只是没有看过这样的她，怎么会这么老，那么丑？那天的话题是世界末日，伴着我们都喜欢的一首老歌。我记得他睡着了，然后我们全都笑了。还有一次我们说起初恋，陪着一整桌你那首的家常菜，忽然间窗外烟火，于是我们都静默了。嘴角滑落，好幸福，妆都花了，也是一种美不胜收。我说，我们来想象一下我们80岁的样子。80岁的样子。对啊，你不觉得很有趣吗？我们现在是这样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不要怕老，小小。我来试试看80岁的样子，我不是小小。我可以想象我80公斤的样子。你已经，你超没礼貌的。真的啦，真的真的，不然我先我来画那个。
哎。哦，忘了说。什么？谢谢你们陪我了。